接下来，请小朋友把37页这个做做看，先完成。好，那老师来解答喽。好，他说有一条河流的水流的水速是每小时3公里，自由号游艇的船速是每小时20公里。好，第一题他问自由号在这条河中从甲地，重点在这里啊，顺流航行到乙地，一共花了4个小时。那问你甲乙两地相距多少公里？这个就是要你去算距离。那距离就是速率乘以时间嘛。那我们就要先把这个顺流的速率把它算出来。顺流的速率呢，就是船速加上水速。那船速是20公里，所以加上水速3等于23。那这个就是顺流的时候航行的速率啦。那呢，23呢，航行了4个小时，所以乘以4等于92。这个就是甲到乙相距的距离，达92公里。来，第二题呢，它要接续第一题哦。现在呢是要从乙返回甲地。好，从这句话可以知道说，它航行的距离是一样啊，但问题是速率不一样了哈，因为呢，它从乙地返回甲地的时候，原本顺流就会变成逆流了。好，说甲到乙是顺流，那乙到甲就会变成逆流。好，那逆流的速率我们必须先把它算出来，就是20减3等于17。啊，船速减掉水速等于17，这个是逆流时候航行的速率。那距离我们刚刚算出来了啊，距离不会变了，乙到甲跟甲到乙一样都是92公里。那我们要算时间的话，就是用距离除以速率，就可以算出时间。好，这个算出来呢，它应该是数不尽的哈，那它用四舍五入法求商到小数的第一位。嘿，复习一下哦，求商到小数第一位，所以我们要算到小数点后第二位啊。好，所以这个算出来是5.41那它大约等于四舍五入1舍去，就大约等于5.4。好，这个就是用距离除以速率得到的时间，好，约5.4小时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课本的内容啦。接下来呢，请小朋友把补充活动的卡片拿出来做咯。那我们这一部影片呢，就先讲到这边咯。如果你这边都做完，还有时间，就可以写速习31页的前面2题。好，今天只要写2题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讲到这边咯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影片见。